豌豆炒藕、西红柿炒鸡蛋、蘸酱菜啊，小香葱黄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退后也不是荒野 ASMR 家常菜系列，健康饮食，拒绝浪费，杜绝暴饮暴食。家常菜啊，开整，先整一口这个可乐鸡翅啊，看起来味道不错。很入味啊！西红柿炒鸡蛋啊，家户户都吃的。哎呀妈，是很酸很甜的。整口小香葱。今天没带酱，所以说没法蘸酱了，直接干。藕片儿，藕片儿。这是豌豆还是什么豆的忘了。来口优质蛋白质大酱。再来一口鸡翅。哎呀，做的非常棒啊！夫人做的，夫人的厨艺越来越好。